我每每找到一块我认为可行的石头，我都会征询设计师的认同，而且每块石头真的都很到位，它落在的地点每块都是很出色，很出色。这是一个位于台中七期豪宅林立的一个区域，那它本身室内坪数大概40坪左右，屋主主要是4个家人长期居住在这个地方。我们其实利用了很多年轻人比较喜好的元素，包含弧形、曲形、流线型，去搭配比较沉稳的黑色去做色彩搭配。对，那这过往是比较少屋主会想要去尝试的部分。石材的挑选过程中，其实屋主也是从北到南一个一个确认自己挑选，那其实这个过程其实也是充满故事性。风铃玉是以简单的黑灰白三色做主调搭配，那我们利用一些圆弧曲形的造型，让这个空间在简约的五彩度的配色上面更加的丰富。我们在一进入玄关的区域，刻意将玄关拉长，主要是为了营造端景墙它凸显出来的感觉。那这块端景墙的石材是百达翡丽，它本身是蓝色，那带有一点黄色的琥珀质感，也为了凸显它，我们在间接光或是旁边的线灯做搭配，来提升它的质调。我们从玄关进来之后，右手边是我们的餐厨区。那我们中岛其实就是为了要引导，屋主在餐厨上的使用更加流畅，所以我们的吧台有特别做了一个圆弧倒角的设计。我们餐厨跟中岛主要是以深色黑色系为主，餐厨的部分我们主要在背景墙还有台面跟柜体都是利用黑色来搭配，中岛的部分桌面跟我们的餐桌其实相呼应的，都是用同一块的黑网石做设计。其实我们从厨房要延伸到我们餐厅到次端景的部分，我们利用了深色系的不同材料，包含石材，然后延伸进来到我们的木皮板，还有铁件曲线的一个层板造型来做呼应，那也包含做一个串联的动作。除了用深色系以外，我们其实在造型上面也下了很大功夫，包含运用了曲形的造型，其中在石材要做曲形，其实在工法上面是有很大的难度，所以其实我们在中岛的部分，还有我们的进玄关之后的拱框旁边的层板，我们就是利用石材把它分割成非常细小的一块长条状，然后一个一个去拼接去做转折，然后去塑形这个曲线弧度。餐桌旁的设计是要解决面中庭的大窗，一来是因为比较没有什么直接性的采光，二来是它的造型比较不美观，所以我们利用了一个开放式铁件的酒柜做设计。那当然它也可以当作是我们屋主做展示，还有它有一些收藏的功用。屋主他们本身家人的感情非常的好，对，所以就是同时在餐桌上用餐的几率非常的高，因为现有的条件足够，所以我们设定了一张就是圆形的大餐桌。那第一就是它可以增加我们空间一个流动性，第二就是可以增进就是家人之间的感情。其实在客厅跟餐桌正上方，我们有留了两个圆弧曲形造型天花板，那我们利用间接光打光下来的部分，营造出天光洒落的感觉。那这部分其实一个思考是我们要去补一些我们中庭原本的采光的问题。那二来是我们在天花板的设计，我们一开始有谈到说超高楼层大梁的问题，所以我们是利用曲形天花板造型，结合一些天井圆弧的造型来设计这个天花板整体的氛围感，
所以我们在客厅跟餐厅上方各做了一个大圆弧形的天井造型，也以此作为相呼应。主视觉就是我们的电视墙的部分，那我们就是利用石材的拼接，特别做了一个乱纹的手法设计。其实电视墙会选择乱纹拼贴，还有一个要解决的方式，就是我们左右两侧通往主卧跟次卧的房门，我们希望这两个房门更有隐藏的效果，所以利用此手法来做设计。那在这一片以同样的纽约纽约的材质来做整面大理石墙的时候，我们又希望它有一些变化，所以我们在旁边的机柜里面做了一些层板跟灯光造型的层次。环形的动线和视野是我们这一次比较大胆的一个尝试。那我们将睡眠区、更衣间还有卫浴间三区规划打通隔间，让他们夫妻两个人可以很自由的移动，仿佛生活在一个精品饭店中的感觉。那我们规划整面延伸的衣柜，以玻璃与镀钛金属打造，让收藏的包包和衣物可以得到一个很好的展示。更衣间除了有足够的玻璃衣柜做收纳，那也规划了一个半开放式的化妆桌。那卫浴的部分同样也做了半开放式的规划，除了淋浴间干湿分离的设计，在洗手台上面我们则设计了一个背光的圆镜。那这个部分也是延续了我们整个圆弧设计的语汇，创造专属的空间感。我们在两个海卧的设计上面，主要还是以机能为主。大儿子房间部分，因为空间比较狭小，所以我们利用了线灯来做一点点缀造型。在小儿子房的空间上方，因为有一只大梁的因素，所以我们一样延续了外面圆弧的设计手法来解决天花板造型的问题。在设计上面，我们两个海卧的空间都是以安格拉珍珠灰色系去搭配它地板的语汇。其实每个角落我都很喜欢，每个转点也都有经验，尤其是我每每走到任何一个地方都会让我很惊喜，这就是设计的魅力。我们突破以往的一个豪宅的既定印象，然后营造出屋主想要的一个低调奢华感。感谢我太太在家庭或是工作上面都是我最佳伙伴。其实在我们设计的过程中，她也给我了很多关键性的建议，让我们在设计上面跳脱出很多新的维度，我们才有这个机会能够帮屋主一起实现他的梦想宅。